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高志倩高老师，欢迎来到我的国际象棋课堂。先来解答一下上一期的题目。问题是要请小朋友和家长们一起来比一比，小朋友用白方的象来吃黑方的小兵，家长们要用黑方的象来吃白方的小兵。用白棋的小朋友先走。一人一步，看看谁吃的冰多。我猜想啊，一定是小朋友吃的冰多，是不是这样子的？我们来查一查，看看小朋友吃了几个冰。小朋友可以这样子吃啊，一个冰，两个冰，三个冰，四个冰，五个冰，六个冰，七个冰。八个冰，哇哦，一共能吃八个，我们记住了啊。我们来看看家长一共能吃掉几个冰呢？一个冰，两个冰，三个冰，四个冰，五个冰，六个冰，七个冰。哦，原来比我们小朋友少吃了一个。嗯，小朋友真够棒的，奖励一块棒棒糖吧。这一节呢，我们就要来学习马的走法了。马的英文单词呢是 knight，第一个字母 k 不发音。那大家可能会问了，哎，马怎么不是 horse 呢？在国际象棋当中，这个棋子啊代表的并不是马，而是骑马的。那个人也就是骑士，那骑士的那个英文单词就是 knight。好，就让我们来学习马的走法。这个马呀，它会跳，我先来跳一个给你们看看，看清楚了啊，马可以跳到这里。我再来一次啊，它可以跳到这里。啊，它呢需要看中间需要隔一条线啊，它呢从这个哎一三这个格跳到了第五啊，所以呢它不仅跳，那它还需要呢拐个弯儿啊。我们再看一下啊，它从这儿跳到这儿的时候，看它是这样，哎，它可以往左边拐，跳到这里啊，怎么跳？那它呢也可以啊，这样呢往右边拐，那它还可以往这里跳啊，然后呢它还可以往回跳啊，跳到这里面，或者是呢往这面来。好，我现在呢把这个马呀，我们把它放到中心啊，我们现在把这个马它可以跳到的格儿呢，我们都摆上黑方的兵。跳到这儿啊，好，我们把它能跳的格都摆在这儿啊，看看这几个格啊，马分别都能跳到这几个格，这都没问题哈、啊。注意看啊，这个我们来画一下这个马可以跳的路线。注意看，比如说我们先从这个格说啊，你看我们可以用这个。线来表示一下，注意看哈啊，这像不像一个英文的大写的字母 L 啊？所以我们可以说这个马呢，它跳的是字母 L。那我们往这面跳呢，我们可以说，哎，你看，当它往这面拐的时候，哎，我们这个 L 翻了个个儿。那你说，哎，我们往上跳的时候呢，看，哇哦，这个 L。倒立了一下啊，如果往这面跳呢，哎，它又翻到这面来了。那再往这面跳来看，哇哦，这个 L 竟然躺下了。哦，这个马哎，跳到这，它又算翻了个身。好，往这面跳也可以啊，翻过来的时候往这面跳。当然，我们还可以用另外几个方法来学习跳马哈。比如，我们可以，比如说，我们在跳到这儿的时候啊，我们可以这样查：一、二、
拐个弯儿，一、二，往左面拐个弯儿，也可以往回翘，查一、二，拐个弯儿，或者一、二，往左边拐，啊，或者是这样横着走，查一、二，往上拐弯儿，一、二，往下拐弯儿，或者左边查一、二。拐弯儿，一、二，往下边拐，啊，所以这个方法呢，我们跳起来呢，也会啊，也会跳得很准。你看，一、二，拐弯儿，把冰就吃掉了，啊，我们一、二，拐个弯儿，是不是这样就能把黑方的冰啊吃掉了，或往上啊插一、二，拐弯儿，啊，要注意啊，一定要拐弯儿啊。我们还可以呢，用查六个格的办法，比如说我们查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，然后呢，从这个角跳到另外的一个角里，这样，啊，我们往下查呢，就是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，然后这个角呢，跳到这个角里，或者往这面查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。啊，这个角呢，跳到这个角里啊，或者你说，哎呀，我直一格，斜一格啊，往这面斜，反正不管怎么样啊，我们有多种的方法呢，只要呢，你把这个码呢跳对了就可以啊。注意哦，你每一次啊走的时候啊，都要换颜色啊，它永远是从白格儿，然后走到黑格儿里面。啊，如果我们再往外面跳的时候，你看又从黑格儿，我们要走进白格儿，然后再从白格儿走进黑格儿啊，所以它呢每回都要变颜色啊，可以前进，也可以后退啊。那如果你要是会下象棋的时候呢，那可能就更容易一些了啊。但是注意哦，这个象棋当中呢有这个。别腿这一说啊，那国际象棋当中呢，没有。你比如说哈，我现在这个马放在这儿，那我们说，哎呀，我们想把马跳到这里，是不是我们可以查 one two turn 是吧？可以跳到这里的。那要是象棋呢，那这个马这样子可能跳不过去的。那国际象棋你看，哎，我们可以把马跳到这儿啊，这是没有问题的啊。所以呢，这国际象棋当中的这个马呢，更加的自由一些啊。然后呢，比如说我们再跳回来，哎，哈，好棒哈。好，我们接下来呢，来做一个练习哈。那在这个局面当中呢，您能不能每走一步马，就吃掉黑方的一个棋子儿，然后呢，用七步棋吃掉黑方的兵？不妨我们现在按一下暂停键啊，我们先自己想想看。嗯，想出来了吗？我们可以这样走啊，这个马先吃掉这只兵，看好，one two turn，然后呢，再吃掉这个兵哈，一二，然后来个 turn 啊，要拐弯儿哈，拐个弯儿，然后再吃掉这个兵，看好，一二，拐弯儿，可以接着啊，吃掉它。然后接下来再走，吃掉它，再走，吃掉它啊，然后再走，吃掉它，最后再把这个兵吃掉，是不是我们用了七步棋呀？最后是我们的亲子互动环节，这一节我们要玩的游戏是跳格子。家长和小朋友分别扮作国际象棋的马，找一个地面上有很多方格的地方。我们可以在家里，可以在居住的小区里，或者去幼儿园或者学校的路上，只要是能凑齐六个格儿，我们就像马似的一起来跳一跳。大家可以从幼儿园或者学校跳回家，或者从客厅跳到卧室。当一匹淘气的小马。